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特斯拉股价在8月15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8月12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 868.24， 收盘价是 900.09， 在盘中最高价是到达了 900.48，最低价是在 855.10， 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45个点。我们会看到收盘价又重新站上了5日均线值和10日均线值。量，当日的成交量是 2655.24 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1.13 倍。量增。KD 值，快线的方向转折向上，开口变小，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的走势发生了向上的反转。MACD 双线纠结，并且在零轴的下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微小的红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的回档即将结束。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8月12日生成的这个 K 线叫做含下影线的中长绿 K 线，是一根上涨的 K 线。它的特征是实体部分的涨幅在 2.5% 以上，下方呢留有下影线。但是下影线的长度不超过实体部分的高度。就这个单一 K 线而言当天是多方强，开盘后股价曾经一路平盘下杀，但是呢多方最后拉升股价到最高点收盘。那它的位置呢是在横盘向上突破的一个位置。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站上了前一日的最高，形成了一个小的突破。那成交量呢又较前一个交易日叫量增。那这些信息都是股价上涨的技术信号。好，这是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来分析一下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8月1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那第一个可能呢，股价会发生反转向上，收盘价在897，条件呢是盘中股价不能低于860。第二个可能是股价会出现回档或下行，收盘价呢在852附近。如果盘中跌破了837这个水平线，那收盘价会在825附近。那实际在8月12日是一个高开盘，收盘价在 900.09。那这与第一个预测的可能几乎是完全一致。那这样的走势为后续股价的上涨奠定了基础。或者我们可以认为股价继续上行呢将成为可能。好，那我们先来分析股价的上行。股价上行的目标很明确，就是915，突破这个我们之前定义的洗盘的区间。那站上915之后呢，它的目标接下来就是940。那站上940 940是8月4日的最高。那如果站上940呢，将会建立一波新的上涨行情。那在这个日 K 线图当中
如果建立了新的上涨的行情后啊，目标就是要突破上方的这个1号趋势线。1号趋势线是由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和在后面出现的高点形成的一个下行通道。那也就是说，新的上涨行情一定是要突破这个下行的趋势线。那在突破这个下行的趋势线之间呢，1000这个位置将成为阻力。1000是4月26日这个下跌长红 K 线的最高，那也是这一波下跌的一个起跌的K 线。好，那我们现在调整一下辅助线，我们把915这个水平线变一下颜色，它将作为一个观察线。然后我们加一条水平线，或者叫恢复这个一条水平线在940，它将是建立新的一波上涨行情的一个标志，在940这个位置。好，这是股价的上行。我们再来看股价的回档。股价的回档呢，我们再调整一下辅助线，我们删除892这个水平线。我们回忆一下，这个水平线是我们之前定义在8月12日走势的盘整区间的上限，也是前面这个吊人线 K 线的最高。那也就是在吊人线之后啊，如果股价站上它的最高呢，那将会瓦解这个吊人线的威胁。那我们把它删除，然后我们再删除下方的这个850，是这个吊人线的最低，也是我们这个盘整区的下限，我们把它也删除。好，那我们来看看股价的回档。那股价如果上方遇压力出现了回档呢，我们说下方的支撑就是当日新生成的5均值。那当日新生成的这个5均值啊，我们测算是在878到888之间。那我们在这个5均值的下限加一条水平线，在878这个位置，我们把它作为观察，保留这个颜色。好，那股价如果出现回档，这个878，也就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的下限，将成为一个强支撑。那这个强支撑啊是不能够跌破的。如果跌破了这个强支撑，或者叫跌破了5日均线值，那股价后续呢将会出现下行的走势。好，这是股价的回档。我们再来分析股价的下行。那如果股价跌破了5日均线值，出现了下行，那下方838这个水平线将成为下行走势的目标。当然，要到达下行的这个838这个目标之前啊，还有2个重要的支撑，也是非常强的支撑。一个是8月12日这个 K 线的最低是855。还有就是在8月15日当日新生成的这个20日均线值，也是在这个前低的附近，也就是这个区域将成为股价跌破5均值之后，如果再向下，这个区域将成为一个强支撑。那好了，如果说股价跌破了，后续跌破了838这个水平线呢，那
股价将会出现下跌的行情。好，那我们总结一下，上方站上915，可以认为叫洗盘成功，或者说是在这个区域的换手成功。那股价呢将会启动上行。那在站上上方的940，会建立一波新的上涨行情，就是突破上方的1号趋势线。那下方呢，股价跌破5日均线值，就是这个水平线，会有深度的回档。如果再跌破838这个水平线，股价将会出现下行的走势，或者说是将会出现下跌的行情。那在8月15日的盘中啊，我们要观察915和878这两个水平线，如果既不向上突破，也不向下跌破，那在8月15日股价会横盘在这个区域内。好，以上是我们对股价的分析，后续走势的分析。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给出一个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就是在900这个位置，8月12日收盘的这个位置，它是技术上的进场点，是技术上的做多的进场点。那理由呢，是我们会看到它会在近3个交易日出现了收盘超过前3个交易日的最高，然后呢有一定的增量，并且呢，对，这是一个含有下影线的长绿 K 线，是一个上涨的攻击信号。所以呢，在900这个位置进场呢，将是做多的一个技术进场点。那如果在这个地方进场呢，止损位可以放在5日均线值，也就是878这个位置，或者可以放在更高888。好，这是操作方面的建议。我们来看8月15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我们说，首先第一个压力位就是前高900，然后接下来是上方的915，是8月8日这个 K 线的最高，也就是盘整的上限。那再接下来就是940，第3个压力位。第4个压力位，我们愿意给出一个值是955，我们会看到是这个5月4日这个 K 线的最高。然后再向上就是这条水平线是1000是4月26日的最高，这是上方的压力位。我们再来看看下方的支撑。那下方的支撑，我们会看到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在887到892之间，然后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在878到888之间。那么我们把这两个均线值的范围合并呢，第一个支撑区间就是从878一直到892，我们会看到这是一个很宽的支撑区间。然后接下来的支撑就是当日新生成的20均线值是在853到850之间，是在这个区域。那我们把它和前低合并，那第2个支撑区间就是在850一直到855，这是第2个支撑。然后第3个支撑区间，我们会看到下方是这个837这个水平线，然后当日新生成的125日均线值
是在834，所以我们可以把它合并叫834到838之间。然后接下来的一个支撑呢，我们给出是818，我们会看到是7月28日这个 K 线的最低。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我们给出8月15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出现一个飙涨。那如果是这样的一个可能呢，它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然后呢，股价最低会回踩到908，最高会到达952，收盘会收在948附近。那这第一个飙涨的可能呢，它是有一个条件，就是要跳空的高开盘，然后呢，盘中股价是不能低于900的。满足了这两个条件呢，股价会出现飙涨。好，这是第一个可能。那第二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盘整。那如果是盘整呢，股价是一个低开盘，或者说是一个小幅的跳空高开盘。我们会看到前一日这个 K 线的最高和收盘价是很接近的，所以一旦出现高开盘呢，一定是一个跳空的，会留有一个缺口。所以对于横盘这个预测呢，股价低开盘或者高开盘呢并不重要。对，那只要不是大幅的跳空高开就可以。那如果出现这样的横盘呢，股价最低会到达889，在这个位置，然后最高会到达928，然后收盘会收在898附近，在这个区域。那么它也是有一个条件的，就是说股价在盘中只要不能突破928，那股价就会收低到横盘这个位置。我们说一下理由，就是在928的这个位置我们认为很可能会有大量的空单进场，就是说如果没有买盘的跟进在这个区域很可能股价会被叫做被打回。对，好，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8月15日走势的分析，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